着佩奇。乔治的绒线帽。今天乔治戴着一顶新的绒线帽。抓紧你的帽子，乔治，不然它会被吹走的。佩奇和乔治来到了猪爷爷和猪奶奶的家。你好，奶奶。你好，爷爷。你们好，我的宝贝儿们。好了，孩子们，在这儿好好玩。还有乔治，千万别把你的新帽子弄脏了。我们保证绝对不会让乔治的新帽子被弄脏的。谢谢你了，猪爷爷，待会儿见了。再见。来吧，佩奇和乔治，我们去下面的花园吧。好的。乔治，记着猪妈妈的话，小心你的帽子。好的好的，猪奶奶，你放心，不会有事的。佩奇和乔治在花园里看到了一大堆肥料。什么呀，爷爷？这些啊，叫做肥料，都是一些好东西。我把肥料撒在蔬菜上，这些蔬菜就能长得又大又壮了。可是它们闻起来真的很臭。在我的花园里，它们是最脏最臭的东西。你们两个现在最好往后面站一点。行了，我们去菜地里给蔬菜施肥吧。这里就是猪爷爷种卷心菜的地方。你们好啊，卷心菜们，要不要我来给你们施点肥？现在起风了。抓紧你的帽子，乔治。哦，天哪，风把乔治的帽子吹走了。乔治，快点去追。乔治的帽子被挂在了树上。你身上都是泥了，不过你的帽子还是干净的。这是不幸中的万幸。我来帮你把它拿下来吧。最好还是我把帽子拿下来吧。不用了，爷爷，我可以做到的。哦，天哪，佩奇身上也都是泥了。我发现了两只可爱的小猪，需要去洗澡了。乔治的帽子挂在了池塘里的芦苇丛上。我们真幸运，乔治，你的帽子还是干净的。但是我们要怎么拿回来？这个就只能大人来解决了。我需要有一根棍子。爷爷，你可别掉进去了。我知道我现在在干什么，佩奇。我可以够到他的。我发现了一只需要洗澡的大猪。猪爷爷，我说你这是在干什么呢？这个我只是在池塘里喝杯茶而已。不，才不是。这当然不可能了，我只是开个玩笑。你一看就知道怎么回事，那就是我刚才摔进池塘里了。你这个人真是笨手笨脚。佩奇、乔治，你们身上也都是泥。因为我们想要拿回乔治的帽子呀，奶奶。那乔治的帽子在哪儿呢？他的帽子正在天上飞呢。我去把乔治的帽子拿回来，你们几个赶快去洗澡吧。小心一点，奶奶。我觉得应该用根棍子。谢谢你了，猪爷爷。不过我完全可以，因为我穿着靴子呢。如果你走到肥料堆上，那就会陷下去的。安静，猪爷爷，我不会陷进肥料堆里的。我可以够到它。拿到了。哦，天哪，猪奶奶掉进了肥料堆里。哦，你是臭臭的猪奶奶。猪妈妈来接佩奇和乔治了。你好啊，猪爷爷，我记得你答应过我，不会让孩子们身上弄脏的。我答应过你的事情是绝对不会让乔治的帽子被弄脏。你看，帽子真的没有脏哦，看上去非常干净。是的，我都看到了，这里唯一干净的东西就是